仙人，我们个个长得好看，能歌善舞，又乖巧懂事，为什么单身十几年啊？小小年纪谈什么恋爱？作业写完了吗？不小了，我都十七岁的雨季了，隔壁阿拉蕾都会求婚了。再过两年上了大学就好了。你用这句话骗过的叔叔阿姨还少吗？再不走令就晚了，我们不想重走他们每到光棍节就被虐狗的路。那我就冒着被四叶草打死的危险教教你们吧。谢师傅，谢师傅，谢师傅。皇上，你也被小鲜肉们惊艳了。你到底要给朕戴多少顶绿帽子？不要叫我嬛嬛，我宣布，我现在的名字叫2035。